近年来成功洗底的前日本 AV 女优苍井空日前在北京举行音乐会，而其经纪人公开表示，苍井空可与三代日本女星李香兰、山口百惠及酒井法子齐名，对中日文化交流做出卓越贡献。苍井空经纪人的言论一时激起千层浪，一向快言快语的黄秋生看不下去了，怒斥苍井空的经纪人大言不惭，这样往自己的脸上贴金，说到跟李香兰、山口百惠齐名简直是过火，送四个字给他的经纪人大言不惭。苍井空这个人其实没什么，有空写一下中文字挺有趣的，的确有帮到中日文化交流，但不至于这样。经纪人的宣传手法玩这么大，是不是吃错药？他的经纪人这么说等于走钢丝，小心摔死苍井空这个肥妹。苍井空经纪人的这一惹火言论也引发不少网友狠批，有网友表示，苍井空来中国不就是想赚钱的吗？不用说的这么伟大。但也有粉丝力撑到英雄莫问出处，苍井空可像拍三级片出身的舒淇看齐。